话说，曹操带着大军来到长江北岸，周瑜的军队也在长江南岸停了下来，两支军队随时都会打起来呢。这天，周瑜请了诸葛亮来，商量对付曹操的办法，想看看他有没有什么妙计。周瑜说道：我昨天观察了曹操的水寨，非常牢固，不容易攻破呢。不过我还是想到了一个办法，特请你来听听，看管不管用。诸葛亮笑了笑说道：哎，都督，刚好我也想到了办法，你先别说出来，咱们啊各自写在手上，看看咱俩的想法是不是一样。于是他们各自拿笔把办法写在了手上，两人写完后摊开手来一看，不由得哈哈大笑起来。原来呀，他们两人手上都写了一个火字。没错，曹操的军营不容易攻破，那最好的解决办法就是直接用火烧。但是要怎么实行这个计划呢？周瑜打算好好准备一下。这天晚上，一个叫黄盖的老将军来到周瑜的营帐中。他呀，年纪比较大了，而且在以前的战争中立下了很多功劳，大家都非常的尊敬他呢。黄盖知道了周瑜的想法之后，主动提出来说：大都督，如果我们要用火攻，那肯定得想办法靠近曹营，才能将他们的船烧掉。我可以假装向他投降吧，然后趁机火烧曹营。周瑜担心地说道：黄老将军，曹操狡猾得很，他可不会轻易地相信您呐。黄盖说：我已经想好了，先用一招苦肉计瞒过曹贼，到时候我再假装向他投降，他就会相信我了。听到黄盖的话，周瑜扑通地跪了下来，感激地说道：老将军，您这么大年纪还愿意受这种苦，我替东吴的百姓们谢谢您。黄盖赶紧将周瑜扶起来，两人又细细商量了一些具体的计划。第二天，周瑜让部下们都来开会，他故意咳了几声才说道：曹操有100万大军，我们在短时间里很难打败他们。各位将军，每人先拿走3个月的粮食，让士兵们吃饱了，我们再慢慢的跟曹军斗。这时黄盖腾地站了起来，大声说道：3个月？你让他们拿走30个月的粮食都不够，我看你就是不敢跟曹操打，不如趁早向他投降算了。周瑜气得浑身发抖，指着黄盖说道：什么？我周瑜还怕那曹贼？黄盖，别以为你是老将，我就不敢杀你。来人，把他拖出去斩了。守在旁边的几个士兵听了，马上上前将黄盖按住，要将他拖出去。其他的部下都不知道，这是周瑜和黄盖早就商量好的。他们一听周瑜的话，大吃一惊。呀，黄盖老将军可是立了很多大功的人呐，要是没了老将军，以后怎么打仗？大家纷纷跪下来向周瑜求情：大都督，黄老将军是大功臣，您不能杀了。嘿，就是要让大家帮黄盖求情，这戏呀才能接着演呢。于是周瑜继续装出愤怒的样子说道：黄盖，看在大家的面子上，我先不杀你，但是50大板是免不了的。来人，将他拖出去打。黄盖的演技也不输给周瑜，他狠狠地骂道：周瑜，你竟敢打我，
我打仗立功的时候，你都还没出生呢。最后，黄盖还是被拖出去打了50大板，他被打得浑身是血，晕了过去。唉，为了这一招苦肉计，老黄盖真的是拼了命啊，不知道他还能不能撑得住呢。周瑜心疼极了，但又怕被别人看出来坏了大事，他只好赶紧回到了自己的营帐中。黄盖演完了苦肉计，然后就开始下一步计划。他早就把诈降信写好了，可是让谁给曹操送过去呢？这时候有一个叫做阚泽的人主动来帮忙，他呀非常聪明，也非常勇敢，很快就将黄盖的诈降信送到了曹操的手里。没想到曹操反复将那信看了好几遍，突然指着阚泽说道：哼哼，好一招精彩的苦肉计，你们以为演个戏就能骗到我了吗？来人，把他拖出去斩了。阚泽大吃一惊，曹操居然识破了我们的计谋，怎么办？他突然灵光一闪，然后故意哈哈大笑起来。他的小命都不保了，居然还有心情笑。曹操不由得怀疑起来，就问阚泽：你笑什么？阚泽慢慢止住了笑，直直盯着曹操说道：我是笑黄盖看错了人，他居然要向一个不懂兵法的人投降，太傻了。果然曹操一下子就被激怒了。哼，我不懂兵法，黄盖如果真的要投降，他怎么不在信里约定投降的时间？我要是不懂兵法，早就被你们骗了。哦，原来问题出在这里。阚泽眼珠一转，马上想到了办法，又故意笑了一阵，才慢慢说道：你想想，如果我们约好了日期，可到时候有特殊情况要改时间，你们却已经派了人去接应，这样周瑜不就发现我们的计划了吗？曹操冷静下来，仔细想了想，觉得阚泽确实说得很有道理。这时候刚好有一个部下给曹操送来了一封密信，曹操拆开信一看，高兴极了。原来啊，这封密信里说的正是黄盖被周瑜打得半死的事情呢。这回曹操终于相信了阚泽的话，心里想到：哼，黄盖是东吴的老功臣，却被周瑜这小子给打了，估计啊他是咽不下这口气。那我就等着他来投降吧。就这样，周瑜为了用火攻对付曹操，和黄盖、阚泽合作，先用一招苦肉计将曹操给骗了。接下来呀，就等着黄盖去向曹操诈降，到时候就一把火烧了曹营。不过周瑜的火攻计划可没那么容易成功哦，因为呀，当周瑜把所有的东西都准备好了，才发现出了一个大问题。哎，到底出了什么问题呢？咱们啊先保密哦，欲知后事如何，且听下回分解。